个是什么？我这个都谁撕开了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。好像是奶奶吧。这个是我帮奶奶买的热水袋。我也是。哎，怎么是这个颜色啊？怎么发错了？哇，下面挺大的。这个要充电才能用的，你给我。教你吧。奶奶。等一下，我要教奶奶怎么使用。充电。这个把这个打开。这个要把这里撕开。让我打。哎，这个怎么打开啊？我打嘛。这样子，这样。哦。然后这个孔对起来，三角形的，这样把它插进去。然后这里是插在插板上就可以了。来，插板来。先把这个拔开，然后把这个它是这样的哦，然后你把它推过去就好了。然后这个孔对起来插，这样你插在插板上就可以了。是个爱心吧？它充好了，它会跳的。来给奶奶试一下。差不多点啊。你插好了，然后晚上才拿去用的。你要把它充好才能用的，不是一边插一边用的。买。来给奶奶试一下。还没充电啊？点水时候那个啊，你提前把它插好嘛，然后你睡觉的时候把它拔嘛，就把它放在脚头嘛，热火。等一下，把电充电去睡觉也把着坐车啊，都把它车里头插到壳前，你管就。妈妈，这里面有水吗？拿上去。哎呀，你哥吧？谁在骂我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。这样插。起来，充电。你看它这里亮起来了。你看，你让开，我放在凳子上面。这边嘛都热好了的，我多点啊，你把你冰点放上。你们染了。先让它冲一下，等一下冲好了，直接把这个插头把它拔了，就给妈妈捂脚。我都没注意，然后这个都冲好了，把这里拔了。哎呀，然后把那里也拔了，拔得起来吗？拔不。哎呀，啊，把这个关掉。哎，哇，好软和呀！奶奶呢？奶在那里。等一下，奶奶来给它试一下，好不好？好。你试一下，软和吗？哇，好软和，但是有点重。有点重，那里面有水，肯定重啦。来，妈妈，这个已经冲好了，你试一下，把手放在里面去，两只手放在里面去，软和吗？软和。这个你等一下睡觉了，然后你拿放在脚的那一头，就比较软和一点嘛，就不会那么冷了。好嘛。从这不会关呀？你插的时候是红的嘛，然后它冲好了就是关起来都是黑色的嘛，就不会亮了那个灯。哎，充好不黑色啊。妈妈啊，你给我买多个？给你买一个。可以呀。哎，怎么会冷？我手冰。你手边放里面。妈妈，这个热水袋你昨天晚上睡，然后那个脚软和一点没有？软和的是吧？软和就好。这有这么咳啊？哦，意思就是你放在脚那里，然后昨天晚上都没有咳嗽了是吧？那就好嘛。今天晚上又继续，每天晚上睡觉的时候把它冲一下就可以了。这很柔和。软和。对。奶奶在想睡觉了。